我从没能设想到黑夜白昼颠倒，他还在和临街的灯火对照，很重要却不想要又不想得不到，他回应在橱窗上好像和谁同频心跳，说过的都会忘掉，来过的也能走掉，我们知道也可以不知道，如果你从未来的我跋山涉水也静悄悄，我们有各自怀抱，各自触碰，各自的方向，